Put a price on emotion. Looking for something to buy. You've got my devotion. But man, I can hate you sometimes. 我感受到他也很在乎我。在乎不仅只是爱。我其实是想问你，什么时候开始喜欢这个男生的？那以后你拍电影，我帮你写电影主题曲，好啊。喜欢女生可以，我喜欢男生不行。你有多爱一点，我有少爱一点吗？我不懂爱情，这个世界没有人懂我啦。你们在谈恋爱吗？拜托你发挥伟大的力量，来教一个真正喜欢的他。上次为这个世界是做力量的，你突然我像个病人。看多少水我赔给你啊！我再不要赔，听不懂。不要担心，跟我说我在担心吗？教官，是我谈了恋爱，是我。提出什么意思？你和前面的女士，我得看一下。所以我们真的是好朋友吗？你想怎样？张嘉涵，你告诉我，你什么时候离过我？我就是想要去一个没有你的地方，不行吗？好几次，我真的希望这个我以为我这么做，你就放弃对我的感情。
那个时候我真的很爱你。